睽违六年，食尚玩家三巨头再聚首，回母校穿古装寻美食，大闹彰化。TVBS 欢乐台42频道《食尚玩家》继2012年《食尚三巨头》莎莎、浩子、阿翔在马来西亚共同主持之后，睽违六年，本周三位大咖再度合体，带助观众跟随浩子的脚步，体验真正的回老家彰化。三巨头不只要吃隐藏版牛肉美食，还到浩子的母校彰化高中担任一日教师，为同学上了一堂世界地理课。时尚大哥浩子归队后，随即与一哥阿翔前往中东约旦展开蜜月之旅，日前播出两集皆创下破亿的收视率，有网友大赞笑到病鬼，也有人表示笑到抽筋。响应大哥回老家，时尚团队特别带大家前往浩子的家乡彰化，制作单位并加码附赠义子莎莎相随，让三巨头快乐团圆。三人吃吃喝喝逛老街，体验小京都，最后还有时尚模仿秀，让义子大飙泪。吃喝玩乐之余，时尚玩家也是要寓教于乐。三巨头游走世界七大洲数十国，带住满满的旅游经验回到浩子的母校彰化高中担任一日教师，帮师生们上了一堂世界地理课。阿翔讲的口沫横飞，莎莎讲的嘴角全泡，浩子却只感叹高中时没有女生一起上课的遗憾，要大家好好爱护身边女同学，瞬间楼歪。不过浩子最后还是感性的勉励莘莘学子，不要只追求成绩上的表现，人生还有很多有趣的事情值得发掘和体验，这也是上天交给我们另一个重要的任务。彰化老厝一大堆，隐藏美食整山遍。时尚团队以游子反色的心情，带助大家品尝返乡青年所开的暖心佳肴，在老屋里吃创意料理，别有一番风味。中西合璧的独家汤头，搭上 Q 蛋滑顺的面条，让浩子惊呼好像吃到妈妈煮的味道。另外还有浩子错过30年的隐藏版牛肉炉，老店祖传三代，彰化人走过路过，这次不能再错过。入口即化的牛腩和牛筋，让栗子一吃就大喊 God， 化成灰了啦。